爱国爱党，老邓开讲啊！今天砖头没有了，胡诌两句啊！爱国爱党，老邓开讲啊！我这种汉奸能不爱国爱党啊？这两天呢，我这个有点事儿啊，植牙，所以说没有讲。有网友我看在这个推特上骂我啊，这个懒驴啊，屎尿多啊，总找借口不干活。我这就是懒驴啊！还有呢，前两天这个意见跟我聊天啊，意见裘产，好朋友，他说一个好的作家呢，不会成天在这个油管上叨逼叨啊，那没什么意思，就好好写你的书就完了啊！我也受他这句话影响啊，对这个继续在油管上总这个叨逼叨，在这瞎他们说也是啊，觉着怎么说没什么意思。但是大家还欢迎啊！你们这些好朋友总要我讲，哎呀，怎么办？我就为人民服务吧！啊，为人民服务啊，为淫荡的民众们服务啊！我过两天做一个牌匾放在我这个后边啊，为人民服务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啊！以后争取天天给你们讲瞎白话，当做写作之余的调剂。我前两天呢接到国内的消息，主要是讲这个彭帅事件的这个一些内幕啊，我已经在推特上预告了，我会在视频上讲，跟大家分享啊，供你们参考。彭帅事件呢，现在发展的就是越演越烈了啊。那个联合国关注啊，美国关注，什么法国外交部长亲自关注啊，国际奥委会什么国际这个网球协会啊，这个女网协会就更不用说了 ，WTA， 还有国际上的这些著名的网球明星啊，都在关注彭帅的这个安危，形成了一个很强大的一个声浪啊，在向中共要人找彭帅，所以这个事情现在闹得很大，甚至影响到了中国这个冬奥会啊，是不是要抵制这个冬奥会？在国际上现在反响的非常大。彭帅这个事儿呢，我得到这个内部消息说什么呢？彭帅11月2号发微博揭露这个张高丽性侵他，微博20分钟后被删。马上呢，国家体育总局啊就发现了这个事情啊，这个局长啊，狗局长，你看这个名这个姓啊多好啊，狗局长，这姓什么不好？偏姓狗，姓猪也行啊。狗局长狗仲文，他这个发现了那个彭帅这个事情以后呢，这个首推有责嘛，是他们体育口的人啊，他第一时间呢就采取了措施。这个小子很机灵啊，要不然能当那么大官吗？啊，就通过体育总局啊网球管理中心党委书记李定卫啊出面，把彭帅呢就接到体育总局，就等于软禁了啊。狗局长这么做呢，一箭双雕。啊，这个很高明啊。那么软禁彭帅呢，一个是晋升，不让他再说话。那么如果是中央因为这个事查处张高丽啊，他是保护证人，他有功啊。如果中央是压下这件事情要维稳，那么他控制彭帅，让彭帅晋升的啊，他也是利功。所以说这个事儿他干得很聪明啊，这个为党立了一大功。啊，原来呢，中共是想这个事情就鸵鸟政策嘛，我们不说这个，像外交部那个发言人一问，就是我不知道这件事情啊，以为这件事情就压下了啊，过几天这个舆论自然就过去了。但没想到呢，这个国内的共产党可以控制，但海外共产党控制不了啊，这个这么多人替彭帅发声啊，追究这个事情，越闹越大。啊，联合国什么美国政府什么，这大家一再追，这个中共有点受不了了，中共重视晚了。哎，这11月16号，中共匆匆忙忙成立了一个彭帅事件协调小组。啊，中共这个什么事情都爱成立小组，为张高丽这个鸟事也成立一个小组啊，设在中宣部啊，中宣部部长黄坤明亲自挂帅担任组长。这个狗局长呢是副组长啊，成员呢就是什么这个中宣部的
国家体育总局的啊，公安部的、外交部的，还有国务院新闻办的这几个部门的。大家注意，这里没有中纪委的啊，这个处理彭帅这个事情这个小组，这就说明什么呢？就是不是针对张高丽的啊，不会处理张高丽，只是针对彭帅啊，针对海外的舆论啊，有维稳，是一个危机处理小组，是这样。这个小组在成立之后呢，马上就化被动为主动啊，采取了一些措施啊。17号呢就开始公布啊，在海外公布这个彭帅的这个邮件啊，用英文啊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是那个央视那个什么海外网那个什么沈编辑啊，什么他公布的啊。彭帅说这个性侵什么子虚乌有啊，没有的事，他现在自由啊，大致是这么意思。接着呢，又公布了彭帅的这个照片啊，大家看到他居家在这什么地下坐着啊，在家很自由啊。然后这个胡锡进啊，这雕盘这个胡老师啊，又公布彭帅什么吃饭在宜宾招待所、宜宾饭店啊吃饭的这个视频啊，还有这个什么丁力啊，这个背景很奥妙的这个家伙啊，也公布这个。彭帅的这个吃饭视频啊，再然后呢，就是彭帅又出席什么杯呀，这个网球什么青少年网球赛，什么玻璃杯啊，玻璃杯网球赛啊，再就是彭帅又跟这个国教会主席巴赫啊这个视频通话啊，李玲蔚在场啊，监督陪着这个彭帅啊，彭帅说是自由的，俩人又约跟这个巴赫约啊，什么这个。巴赫到北京可以跟这个彭帅吃饭啊！大家通过这些这个视频呢，通过这些事，大家这个都是明白人啊！你们一想就知道，彭帅能是自由的吗？啊，他自由，他自己为什么不公布这些事情啊？自己为什么不接见记者自己出来说啊？都是别人带他公布啊！你这啊，他现在是被这个控制状态啊！也有人说这什么共产党经常让人上电视这个认罪啊。这个彭帅总是这个在海外这样亮相，证明他自由啊，这都是不自由的表现，证明自己自由啊，这个上网上上电视承认自己有罪啊，这共产党干出来的事情。彭帅这个人呢啊，这个跟我爆料的这个人，他也提到了啊，这是怎么讲？说他也很配合啊，这个。领导小组的这个工作啊，配合维稳这也是什么典型的这个女运动员，这个四肢发达，这个怎么讲也是头脑简单啊。如果她能像那个同样的网球选手那个女选手李娜似的那么有思想啊，她也不会被张高丽性侵潜规则了啊，她不会这个跟张高丽去接触啊，也不会现在被这个工作组这么控制怎么讲？就是这样的孩子也是什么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啊！就是这样。那个李娜不就说嘛，那就是用尽他李娜的原话是这样吗？用尽世界上所有最脏的词都形容不了你们的卑鄙啊！就这样骂共产党，骂这个体制，这不就是这样吗？啊，最脏的词都形容不了共产党的这个卑鄙弄的这些事情。共产党在彭帅身上也是下了功夫了啊！这个什么晓之以理，动之以情，什么诱之以利啊！爆料人还跟我讲，这个工作组跟这个彭帅许诺了很多东西啊，只要你现在配合啊，不要把事情闹大啊，出来解释清楚，证明你自由啊，我们以后会怎么报答你，包括以后跟李玲蔚一起领导这个网球管理中心啊，那这就很大的官了，那这是属于副局级了啊，许诺了很多东西，能不能兑现呢？事情过去了，我估计彭帅可能要倒霉啊，是不是让你当什么管理中心什么副主任的什么的，那不一定能兑现的事情。那共产党现在可能暗地里都恨死彭帅了，你爆这么大个料，你惹出这么大一个麻烦来。下一步呢，这个爆料人跟我讲的。这个工作组啊，可能还要采取一些主动措施，就是不断的证明彭帅是自由的，啊，性侵张高丽性侵是不会调查了啊，但是证明彭帅自由，他们会不断的证明啊，这个彭帅这么着那么着，视频呢什么不断的出啊，甚至是上什么这个
啊，电视节目什么什么的，我很自由，可以上电视节目啊，不断的这样啊。这个杀手锏呢，就是杀手锏啊，就是彭帅再出来声明啊，他那篇微博的文章是他微博被盗号了啊，是这个什么海外反动势力黑他这个微博，替他在这发的啊，我没有被张高丽性侵，我也不认识张高丽啊，我现在自由的，这个事情不就压下了吗？啊，是不是有可能？这彭帅会主动说这个事儿是老登干的，老登那家伙海外汉奸总造谣是吧？替我写的，然后贴在微博上，哎，这不好讲啊，这开玩笑。这个下一步这个演化啊就是这样啊，这个敌变我变啊，海外你有什么这个招，他们这个工作组就会出招啊，主要是让彭帅出来应付了，你不自由，我们就证明他自由啊，你说性侵，我就说没性侵，但是。啊，微博被黑了，那这个事情估计最后也就不了了之。那么海外我觉得还好，国内呢当然现在就是鸦雀无声了，被这个共产党控制舆论啊。海外你像 WTA 那个女网协会的主席那个 Simon 呢，他还是看到这个奥会主席巴赫跟彭帅的这个视频，这个 Simon 还是在讲这个视频呢不能证明彭帅真的就是自由的。我们还是要求真相，就是到底彭帅有没有被性侵啊？我们要追究这个事情的真相啊！所以说这个事情怎么发展，还真是有待观察啊！这个海外舆论呢，也不是那么好糊弄的啊！你共产党说自由，说没性侵啊，这个事儿就过去了，那外界也不一定就信啊！现在是情况就是这样。通过彭帅这个事啊，我觉得我们更能看出来中共这个体制啊，这个党啊，他的这个邪恶。就像我一直讲的，这个他是一个淫荡的党，是一个邪恶的党啊，是个淫乱的党。我看网友还有那个在这个推特上贴出来的，中共一直有不成文的规定啊，中共13级以上的高干搞破鞋玩女人啊是合法的啊，随便来的啊。你看张高丽他们这些高官，那不都是这样吗？啊，摊钱论吨啊，都不是说是论多少钱，几万，论吨摊，论重量摊啊。玩女人一定是护士什么这个啊，秘书都不行了啊，得玩名女人啊，论吨摊钱啊，玩女人就玩名女人，这他们现在就已经堕落到这种程度啊，一塌糊涂。啊，这个中共专制之恶啊，我看现在这5毛啊，这个什么粉红啊，替这个。中共洗地在张高丽性侵彭帅这个事情上也是无话可讲啊，很少看见他们出来说什么。有的偶尔我看在我这跟贴推特上啊，那5毛就说，这是张高丽性侵彭帅，那克林顿性侵莱文斯基，你们怎么不说呢？什么啊？他这么讲，那克林顿是跟这个莱文斯基胡搞，但是那是被美国国会弹劾了。啊，他得负责任呐！他政治人物，他这样乱做，那他最后得负责，他面临舆论的、法律的，是不是啊？他声誉的方方面面，他得受制约呀。你张高丽现在不受制约，只是海外舆论在这一劲说，你国内现在你谁都不敢讲啊，是吧？大不了现在张高丽，如果是中央是调查他或者怎么样问他这个事儿，张高丽无非是做个检查承认，或者干脆就不承认，彭帅诬陷我啊，海外敌对势力拿这个事情啊说事儿。啊，张高丽为自己辩解，这个事最后就不了了之。那除非是习近平要搞张高丽啊，那就没话说了啊。那习近平要搞张高丽就不会这么做了。有的人这也是阴谋论啊，说这个习要搞这个张高丽，然后通过彭帅这样出来放话。那习要搞张高丽，那直接就搞了。那这审讯的时候再说这个事也来得及，何必把它搞成个国际丑闻再搞张高丽？哎，你用逻辑去想啊，有些阴谋论不一定成立，就是这样啊。我这个还想起来一个事儿，就是我看那个很多年前看一个电视剧啊，叫什么《亮剑》啊，这个国内那时候演的也挺红，那个李幼斌演的嘛，那个《亮剑》，那个好像是最后几集有一个情节，我记得啊，那他们这个解放军这个部队占领这个大城市了啊，那个李幼斌那一个部下什么跟一个地方上一个小姑娘什么胡搞啊，把人家肚子搞大了啊！李幼斌就把他这个部下叫过来了，叫到办公室问：啊，你他妈的怎么把人家姑娘肚子搞大了？
他的部下就低着头啊，我这个受资产阶级思想影响。刘斌指着他就破口大骂：“你他妈的就是管不住自己的老二了，跟人家资产阶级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那个姑娘结没结婚呢？”他的部下说：“没结婚，没结婚，赶紧把人娶了。”啊，你挺好玩。我说我想啊，我要是中南海的领导，现在我就把张国立叫过来，哈哈，叫到办公室，我就问他啊，你他妈就是管不住自己的老二了，跟海外敌对势力有什么关系啊？赶紧把彭帅娶了。